牛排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乡村师叔，家里的西红柿快接不住了，880，买了一整上牛排骨，和咱们的西红柿一配，那味道显着就长。咱们今天做全脂牛排，开整，把牛排里面的牛囊给它剔下来，改天包饺子吃。把牛排端出来一点，又是满满的一筐肉啊！牛排下锅焯水，葱姜、料酒，把浮沫撇干净。水焯好了，出锅，焯完水再把牛排冲洗一下。先给西红柿打个十字刀，水开，把西红柿烫一下，西红柿稍微烫一下，捞出来。顺着刀口把西红柿的皮撕掉，大锅烧热倒油，锅烧热下葱姜爆香，洋葱快下进去，把它炒软，准备好的馅料下进去，下入西红柿，把西红柿汁炒出来，来点番茄酱增加番茄味，花椒酒、酱油、蚝油，加上两头羊调几味，牛排下锅翻炒入味，让每块牛排都裹上西红柿的汤汁，加水抹过牛排，炖了两个多小时了，筷子能轻松插进去，可以了，加把火大火收汁。朋友们，我们的牛排炖好了，出锅。这东西看着真攒劲啊，灵山切汁啊，来来来，朋友们，切汁牛排吃起来。好好好，谢谢。哎呦，哎呀，攒劲的很。嗯，完成。来来来来来，好香。好呀，好香来吃。嗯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肥瘦相间的吃一块，哎呀。拿来我。哎呀，攒劲。再来一块，我也挑一块。再给我喂。我看这汤汁也不错，来一点汤汁。这切汁味就是不错啊、哦！不错。哎，朋友们，再干一干，来，干起来！